一觉，祝大韩与福晋永结同心。王大吉，有没有吃的？我好饿呀、啊！我去找点吃的。哎，等等，这还没解开呢。哦，对，快！看着点儿。慢着点儿，别噎着。中午吃什么？中午没吃啊。没吃。那帮奴才怎么伺候的？吴央那丫头。哎呀，不怪他们，是我这身新娘服太繁琐了，不方便那个。你呀、啊，好了，吃饱了。没了，刚吃。没吃饱也该换我了。甜的，不过呢。